当我和偷流氓对骂的时候，周宇航指着我鼻子说我嘴臭。后来我用马桶刷给他刷牙，也治他的嘴臭。他给好妹妹发我产后一咳嗽就漏尿的视频，两个人一起笑话我。等到他出了车祸，大小便失禁的时候，我也把他的视频发给了他认识的所有人。周宇航，真是天理昭彰，报应不爽。你刚刚拿着手机在照什么？地铁上，我抓到一个秃顶的中年男人，他刚刚把手机放在我裙子底下，要不是我眼尖，天知道他还得残害多少人。他倒是淡定，脖子横，冲我抬了抬下巴，小姑娘，你说话要讲究证据的，你有什么证据？我冷哼一声，证据？你敢不敢把你手机拿出来？里边的照片都是什么？察觉到他眼神里的一丝慌乱，更验证了我的猜测。我抓着他胳膊的手也开始用力。啊，疼！你个臭婊子，一天天是真多。男人恼羞成怒，一边用脚踹我，一边伸手过来要扯我的头发。我能让他如愿？我先发制人，一脚踢在他两腿之间，看着他蹲在地上龇牙咧嘴的样子，我拍了拍手，十分满意。我告诉你，干伤天害理的事要下地狱的，影响下一代、下两代，所以你快做人吧，垃圾东西！你个欠草的，蹲！我又是一脚，老娘跟你好好说话你不听，就会满嘴喷粪是不是？说完我又招呼别人来看，快来看，这个老东西偷拍女生裙底。边喊我边拿出手机报警。警察叔叔很快就到了，我功成身退。一出地铁站，我发现周宇航的脸比我鞋底子还黑，我一把拦住他的胳膊，撒着娇，老公怎么不开心了？周宇航甩开我的手，苏婉意，地铁站那么多人，你大喊大叫的不觉得丢人吗？我一下子也来了脾气，丢什么人？以后你身边的亲戚女生出门被拍，你也熟视无睹。周宇航瞬间跳起来，什么亲戚？你是不是想说我妈吗？苏婉意，你一天天针对我妈，还在大庭广众之下骂人，什么话都能说出来，嘴真臭。我摊开手，露出职业假笑，他今天又犯什么病呢？最近这几天几乎每天都是没事找事。晚上回到家里，我看着床上可爱的女儿，欢喜的不行。我哄睡她以后，周宇航说他要洗澡，我瘫在沙发上吃着水果看剧。嗡嗡嗡，他放在茶几上的手机一直显示消息。后来吵得实在是麻烦了，我一把拿起手机，输入密码。结婚4年，我很少动他手机，没想到今天倒给了我个惊喜。宇航哥，嫂子漏尿，你不觉得尴尬吗？我看着备注，叶芝，周宇航在大学时候认的干妹妹。有句话说得好，床下妹妹，床上宝贝，当时我还跟他吵过架，口口声声保证不再联系了，合着骗我呢。漏尿，我网上翻记录，找到了周宇航给他发的视频。当时我正在跳绳，因为产后恢复需要时间，这个时候的我刚生完孩子，还是有些控制不住尿意。而周宇航还对着我的私处拍了，发完视频还评论了，看苏婉一生完孩子都控制不住尿，后边还跟了个偷笑的表情。叶芝的回复也很表，嫂子这怎么还跳啊？要是我得去做私处恢复的手术，或者做运动，这样可太尴尬了。尴尬你妈！我在心里默默吐槽道。当然，我也明白一个巴掌拍不响的道理。周宇航也是贱，拿着手机，我点开聊天记录的日期，嚯，天天聊，我真是给他的自由过了火。点开1015号，我生孩子那天有个疙瘩，我倒要看看今天能不能解开。哈哈哈，哥，你真给他买了牛肉馅的饺子？对啊，我倒要看看他到底是不是矫情。过了几分钟，叶芝，他这不也吃了？我看他就是事多，天天这不吃那不吃的。手机屏幕开始变得模糊，眼眶开始浸满眼泪。那天是生产前，医生让我吃东西补充体力，因为怀孕激素的变化，我对牛肉是闻不得的。可那天周宇航却给我买回来了牛肉馅的饺子，第一口我就吃出来了。可是看着他大老远出去买的，我还是忍着恶心的味道吃下去了。原来是故意的，就是为了试探一下我是不是真的。这就是跟我恋爱7年的老公，我感觉一个外人也不能这样对我啊。我把聊天记录截图发到了自己手机。老婆，来帮我搓背。周宇航的声音传来。好的。我抹了妈脸上的眼泪，
笑着进了浴室。第二天，我给我爸打过去电话，爸，我要进公司上班。下午，我就在我爸的安排下进了公司，一进门，高秘书就迎着我到了顶楼。晚意，周宇航看到我的时候，叶芝正在给他看文件。大夏天，大家穿的都挺清凉，眼看着叶芝穿着低胸装在周宇航身上摩擦。我挑了挑眉，原来我不在的时候都是这样的。那我这顶绿帽子还真是戴了挺久了。周宇航见到我以后，下意识地往外侧了侧身子。老公，我来看看你我装作什么事都没发生过，走上前去揽住周宇航的胳膊，现在成全你们，怎么可能？而且老公，怕你太累，我来公司帮忙，你不会不同意吧？我摇着他的胳膊，当然可以。周宇航从嘴角扯出来一丝苦笑。我拉下脸来，怎么？占着我老公的名头，享受着我们家带来的资源，还不老实，我就活该被吃独户。他们两个那点弯弯绕，我可太明白了。去把业支部门的经理找过来。刚在新办公室坐下，我就找来了秘书。咚咚咚，进来。门开之后，我看着眼前的女人，一副精明干练的模样，好像叫沈怡。我开门见山，沈经理，知道什么是职场霸凌吗？面前的女人愣了一下，苏总，职场霸凌这件事可不是什么好事。我笑了，手指轻点着桌子，发出哒哒的声音。你们部门不是有个叫叶芝的？看到眼前人眼神的变化和紧咬的嘴唇，我继续补充，有什么事算我的。好的，苏总，我明白了。看着人远去的背影，我想到秘书早上在车上跟我的汇报。这个叶芝在办公室天天摸鱼，天天挑简单的活做，一有团体任务就拖后腿。我翻看着文件，没人管。秘书欲言又止的样子，我也知道叶芝背后到底是谁在帮忙。周宇航，用我家的资源宠你的好妹妹。秘书继续汇报，而且叶芝极其不老实，到处跟男的聊骚。她的顶头上司沈怡有个相恋多年的男朋友，谁知道她天天跟人家聊天，那个男人也跟她聊，被沈怡发现后迅速分了手。我一边佩服沈怡这种说断就断的性格，一边吐槽这个叶芝，看来她不光在我这里表啊，可惜了我们家这个经理了。既然这样，我不介意给他个机会，新仇旧恨一起算吧。第二天，看着叶芝哭着跑向了周宇航的办公室，我立在门外，端着茶等着他出来。我打赌不超过5分钟，4分半的时候，他抹着眼泪冲了出来。周宇航是那种管闲事的人，我都能想到他的表情和语气，为什么别人没事，就你有事？你该想想，为啥不针对别人，光针对你？苏婉意，你是不是来看我笑话的？我端起茶杯，轻抿了一口，你的笑话，不是每天都在上演吗？我用特地来。他被噎得说不出来话来，气鼓鼓地走了。秘书到中午来给我汇报沈怡的工作情况。现在大家都默认了，阴阳他、骂他的人比比皆是，甚至平时轮到他做的工作全都给他了。他找了沈怡，沈怡什么都没说。除此之外，他一下午已经跟2个同事产生冲突了。我靠在椅背上，心里盘算着，万一他吸取教训，变低调了怎么办？可不行。我拿着手机拨通一个电话过去，姐，怎么了？回国吧，给你布置个好玩的任务。挂断电话，门口传来声音，苏总，您婆婆在楼下等你。前台小姐姐一脸尴尬地看着我，我就知道这个女人又要作妖了。我刚一下电梯，就碰见我这个婆婆正在训斥前台小姐姐，立规矩立到我的地盘上来了。以前不惯着，现在更是。我朝女生挥了挥手，她如释重负，回到了自己的工作岗位。婉意，你这公司里的人不行啊，最起码的社交礼貌都不懂。我看着眼前这个从我结婚之后没少作妖的女人，撇了撇嘴，那周宇航他爸怎么没给您开个公司，让您教他们什么是真正的社交礼貌啊？他抬手指着我，可看到我身后的秘书，一时也不敢说什么过分的话。欺软怕硬，真是被他们家人运用的淋漓尽致。我今天来找你，是听说你回来上班了，孩子那么小，谁带？还有你的母乳喂养怎么办？我玩弄着指甲，家里有保姆，早给他断奶了。婉意，你说我们宇航天天为了公司的事奔波，为了你和孩子劳累，
你一个女人，最主要的就是带好孩子。这是硬的不行来软的，道德绑架上了。我拍了拍他的手，点了点头，一脸开心。没事，如果周宇航愿意，我养他也行，他在家带孩子。最后，周宇航他妈妈好像是生着气走的，不过跟我有什么关系？晚上，周宇航带着我和朋友去了夜店。今天公司签下一个新合同，利润可观，很多公司文生都过来找他想分一杯羹。众星捧月，大家围着他阿谀奉承的时候，我看他好像格外享受。老婆，这里真不错。我看了他一眼，那当然了，这可是我名下的店，只不过他不知道罢了。我招手喊来营销，让他在这好好出血。营销心领神会，疯狂给周宇航介绍价钱高的酒，普通酒的价格也翻了好几番。盯着舞池里的男男女女，我拿起酒杯，年轻真好。一个熟悉的身影出现在视线中，我和他身边的人对视了一眼，很快叶芝的身边出现了几个脱衣舞男，8块腹肌，宽肩窄腰子，真不错。我看着时间差不多，拍了拍旁边正在和朋友喝着酒的周宇航。老公，你看，那不是你的好妹妹？周宇航顺着我的手指看过去，因为酒精作用，叶芝的手已经落在了身边男人的腹肌上，脸贴脸，肉贴肉，看起来色情又迷惑。最重要的是她今天穿的超短裙，随便一做动作，屁股都露出来半个。周宇航皱了皱眉，那可不是我妹妹，婉意，你可别乱说。我笑得前仰后合，就这样？我以为他们两个爱得多深刻呢，他不知道在他不在的时候，他这个妹妹多会玩吗？我给自己满了一杯酒，毕竟一会周宇航要接个电话。还没等我喝2口，电话就打了进来。周宇航拿着手机出去了，我看叶芝好像也跟着一起出去了。跟我们一起出来玩的朋友也不瞎，他指了指门口，婉意，不出去看看？我垂眸继续喝着酒，不用，想吃屎的狗拦不住。周宇航回来之后，嘴上说着没什么事，可我还是看出来他应该是遇到麻烦了。和钱相比，也不知道叶芝还有没有什么更值钱的筹码。晚上，周宇航醉醺醺地回到了家，刚一到家，他腾的一声就跪在了我的面前。我急忙伸手扶住他，怎么了这是？老婆，项目上的资金遇到了一些困难，我还不想麻烦公司，能不能用咱们的钱和房子做一下抵押，只要周转过来就能还上。我眯起眼睛看着眼前这个男人，困难，抵押，那如果最后有什么意外，是不是家里这些东西就都没了？况且困难，根据秘书查的，没什么事啊。当然可以。我脱口而出，看着眼前这个枕边人，我觉得这么多年的付出挺可笑，这是算计到我的头上了。周宇航拿出家里所有能拿出来的东西，约好银行第2天来抵押。孩子睡觉，我继续做着运动。生完孩子后，子宫脱垂严重，我现在已经不能再做任何激烈的运动了。老婆，辛苦你了。周宇航出来，从后边抱住我的腰，头靠在我的肩膀上。我随口一回，这几天知道的事有点多，我对他早就没了之前的感情，毕竟他和叶芝的那么多次开房记录，可是在我的办公桌上躺着呢。我孕期，他的每一次公司紧急开会都是和好妹妹鬼混在一起，而我还跟个傻子一样对他十分信任。第2天的抵押十分顺利，我站在一旁静静地看着周宇航表演。晚上，项目的动工仪式举行，我和周宇航以及项目大小负责人全都到位。中途，秘书附在我耳边说，都安排好了。好的。我摇晃着手中的酒杯，给老公下药，送到别的女人床上，也就我了。饭桌上的酒喝得差不多了，我看着周宇航聚焦不了的眼神，他应该是喝到位了。手机传来一条信息，我这边也呕了。那就我找人把周宇航送到房间去。而我和其他人则是又喝了好久才上的楼，都住在同一楼层。我刷完卡，刚进房间，一地散落的衣服，空气里弥漫的味道，看来战况挺激烈。啊！我扯着嗓子叫了起来。刚回房间的人们听到我的声音，急急忙忙地赶了过来，而我又没关房间门，大家一股脑全都冲进来。苏总，大家面面相觑，不知道该怎么开口。我挤出2滴眼泪，咬牙切齿，这对狗男女。然后拎起床头的水壶，哗啦，一壶水浇上去，2个人都被浇醒了。
周宇航，我自认对你不薄，你不是说她只是妹妹？我这才刚生完孩子，你们就……我的话里已经带了些哭腔。大家看向床上的两个人，眼神里都是鄙视。我要离婚。此话一出，周宇航可是躺不住了，裹了不知道一件什么衣服，从床上跳下来，形象也没了。婉意，他想张嘴，可是不知道该怎么去狡辩。人证物证都在，而且他们两个以前的事可经不住查，他敢说没事吗？我被大家从房间里搀扶出来，过了一会儿，周宇航和叶芝从房间里出来。我站起身上去，啪啪啪啪，一人给了2巴掌。你们如果是真爱，我可以成全你们，而不是这样苟且，要脸吗？我使了10成的力气，手被震得生疼，我甩了甩手，看向眼前的两个人。学姐，我跟宇航哥肯定是被人陷害的。一旁的叶芝梨花带雨地说。同事们此时在一旁直翻白眼，有个胆子大的站出来替我说话。被人陷害？人家还特地把你送进房间，给你把衣服脱了。叶芝，换成别人，我有可能相信他是被人陷害。如果是你，呵呵。叶芝被气得说不上话来，一直扯着周宇航的袖口，希望他能说句话。可周宇航现在都自身不保，哪里顾得了他？婉意，周宇航和叶芝拉开距离，冲我走了过来，我躲过了他伸出来的手。离婚？大家相互对视一眼，各打着各自的小算盘。周宇航可是在我家公司工作，他的平步青云谁不知道是怎么回事？而他的刚愎自用早就被大家诟病，如果没了我老公这个身份，他还能坐在这个位置上吗？至于叶芝，没有了周宇航这个大腿，他在公司更混不下去了吧？这件事很快传遍了整个公司，当然这传到了我爸的耳朵里。晚上我爸给我打过来电话，婉意，既然周宇航他是这种人，你就要及时止损。爸，我这样条件的人还缺男人吗？这样轻易的离婚不是便宜了他？不行，而且我把抵押的事一说，我爸就明白了周宇航打的小算盘。好，那你看着办吧。接下来的2天，周宇航没敢再出现在我面前，可谁知道我还没动手，周宇航先出了问题。嗡嗡嗡，我接起电话。是周宇航妻子吗？来一趟医院。赶到医院的时候，我看到的就是抢救室外边哭哭啼啼的叶芝。怎么啦？抓过他的手，非常不耐烦，真不知道遇到事情他除了哭还会干什么。男人是不是都喜欢这种娇滴滴的废物啊？宇航哥他出了车祸，医生说他的腿。叶芝说话断断续续，半天我也连不成一句话。啪，我一个巴掌扇过去，他倒是瞬间就清醒了。我扯着嗓子，你他妈赶紧说。叶芝被我这一巴掌也打懵了，他捂着脸，说话也不结巴了。医生说他的腿可能保不住了。哦，听到这种可能，我脑子也有些乱，怎么就到这步了呢？这个时候，抢救室里的医生推开手术室的门出来，谁是周宇航的亲属？我走上前去。病人双小腿粉碎性骨折，腿保不住了，我们要赶紧安排截肢，家属是否同意？如果同意，签一下家属同意书。医生摇了摇头，一脸遗憾。好，我知道了，那就安排吧。握着笔的手也在抖，我不知道怎么就成了这样。苏婉意，你是不是冷血？那可是一双腿。叶芝拉住我的胳膊，满嘴都是埋怨。我甩开他的手，签好字，然后转身用手指点着他的肩膀。怎么？叶芝，要不你进去帮他做手术？医生懂得不比你多。不满意你自己治去。解决完他，我拿出手机给周宇航家长打电话。周宇航他妈一到医院，上来就拽住我的衣领。苏婉意，是不是你害得我儿子？旁边的秘书赶忙扯开他的手，把我护在身后，语气礼貌疏远。周总出事的时候，苏总在公司，您不如问问旁边的这位叶芝女士发生了什么。周总跟他一起出去，他可是什么事都没有的站在了这里。看来平时没白教。如果说我身份摆在这里，周宇航他妈妈不敢动我，那叶芝还没等我反应过来，周宇航他妈妈的手已经抓住了叶芝的头发，嘴里骂骂咧咧：你个小狐狸精，我早就看你不顺眼，说是不是你克我儿子，不然我儿子怎么可能出这么多事？在一旁看戏的我倒是不惊讶，
他们两个这点破事，周宇航他妈怎么可能不知道？两个人扭打在一起，吵闹的哭嚎声把医生喊了过来。这里是医院，如果要打架出去打。消停了一会儿，手术室的医生出来，截肢手术已经完成。亲耳听到截肢2个字，周宇航他妈坐在地上开始哭天喊地起来，我的儿子啊，我的儿子啊，他还这么年轻。虽然早有准备，但是听说这个消息，我还是心里有些难受。医生把周宇航推进病房，我站在一旁，看着这个我曾经爱过的男人，内心升起一股莫名其妙的伤感。嗡嗡嗡，我接起手机。婉意，你回家来一趟。我叹了口气，爸，宇航还在医院。呵，那是他活该。我爸的怒吼从电话那边传来。我安排好病房的一切，准备回家。临走时，我看到一直在旁边发呆的叶芝，你要愿意留在这里，就留在这里吧。天知道一会周宇航他妈还会找什么事，留他在这里狗咬狗也不错。开车回家，看着我妈一脸沉重的样子，我也知道不是小事。到了书房，我看到的就是面色铁青，站在窗户前的爸爸。爸，怎么了？把我叫回来。我爸看了看我，拿起手机点开了一段录音。宇航哥，你准备什么时候行动啊？我一愣，这不是叶芝的声音。什么时候的录音？现在整个公司都是我的人，而且我已经哄骗苏婉意拿家里所有东西做了抵押，到时候我找人再主动举报手续不合规，把项目查封，最后找人把项目一接手，抵押的东西他一分拿不到。是周宇航的声音。你闺女儿你不担心？一个女儿而已，谁在乎？况且我跟谁不能生？周宇航的笑声进入耳朵，好像在嘲笑着我这么多年付出的感情。我爸紧握拳头，苏婉意，你知道他都做了些什么吗？公司的会计他都买通了，要不是有个老员工提醒我，他现在已经把大部分钱转到国外去了。爸爸生平最讨厌这些叛逃国外的人，况且周宇航也是个没心肝的。爸爸又点开书房里的电视，里边正好是家里停车场的隐蔽摄像头，这是我们一家人知道的秘密，周宇航不知道。视频里，周宇航拿着工具在车上捣鼓半天，看了一眼车牌号，这是我最常开的一辆车。心里咯噔一下，如果真没鬼，他怎么会把车特意开到这个监控死角？我爸叹了口气，我找人去看了，你的那辆车的刹车线被人锯断了一大半，如果不是他这次出事，我也想不到去检查车辆，如果不检查，你真的开了这辆车。我爸扶了扶额头，不敢再想下去。过了一会儿，他抬头看着我，也许周宇航这次的车祸也许是天意，毕竟他想害你在前。我坐在沙发上，脑子里几乎是一团乱麻，因为他出车祸我还可怜他，结果他早就准备好害死我。公司的事我是有准备，可这些我却一点都不知道。婉意，跟他离婚吧。爸爸拍了拍我的后背，他不能接受我的老公是这样恶毒的人。不，我不离婚。我转头看向我爸，离婚之后他倒是没事了，那我受的伤害呢？他不是跟他那个妹妹情深似海吗？我倒要看看他们有多相爱。我转头就去了医院，还没到病房门口，就远远地听到里边有乒乒乓乓的声音。推开门，一地狼藉，病床旁边的能扔的东西被周宇航扔了个遍。看我进来，他更加激动，苏婉意，你凭什么让他们给我截肢？我把东西放在沙发上，走到床边，凭我还是你老婆，是你的第一监护人。我瞥了一眼旁边被吓得不行的叶芝，他可不算。我扯出一个礼貌笑容，周宇航，你这个人挺搞笑，你不去质问跟你出去然后什么事都没有的人，问我干什么？你和叶芝出去干什么了？约会？还是说想刺激一下？车震？我困了，要睡觉。周宇航知道他解释不清，闭上嘴不再说话，但是情绪依旧激动，我没空搭理他，在一旁整理着公司的文件。咚咚咚，请问周宇航是住在这个病房吗？是。一大批人拿着东西进了病房，看了一眼，全都是公司的同事，看到我点头示意，可看到叶芝，大家眼里的嫌弃不像是假的，几个女生还直翻白眼。苏总，他怎么在这？他和周宇航一起出去出的事，而且作为妾室，在这不应该吗？我一天天也挺忙的，怎么哭上了？我不理解，事都干了，怎么还想立牌坊呢？周宇航还想开口，
被我一个眼神吓退，他呸开口。电话响起，我看了一眼备注，接起电话，姐，我送你的大礼你开心吗？大礼？什么大礼？你来楼下的咖啡馆。一进咖啡馆，我就看到那个在国外肆无忌惮地玩了好几年的妹妹，戴着黑框墨镜，一身运动装。她是我姑姑家的孩子，因为太调皮，很早就去了国外，不过一直都跟我有联系。周宇航一直都没机会见过她，只知道有这么个人。所以当初我给他打电话，让他回来帮我对付叶芝。我刚坐下就开口，苏旭，你又干啥了？上次把叶芝送到房间的事，就是他的手笔，但是除了这些，我不知道他还能做什么。苏旭见是我，摘下墨镜，一脸笑容，姐，周宇航不是出事了吗？这就是我送给你的大礼，我心一惊，这事是他干的。苏旭，咱们家可是正经人家，你不能干违法乱纪的事。苏旭翻了个大大的白眼，姐，你在说什么？我是那种人吗？想到他从小的所作所为，我点了点头。谁6岁炸泳池，7岁在学校给老师拔牙，10岁暴打学生父母，虽然说他们有虐待孩子的嫌疑，但是不跟家长说，直接上手把人家打进 ICU， 怎么想也不是一个小女孩该干出来的事。苏旭用手捂着胸口，姐，你这样太让我伤心了，我当初就不该回来帮你。我被他气得头疼，我管你叫姐行吗？你能快点说，到底怎么了？苏旭坐正身体，姐，其实周宇航的车祸是叶芝一手设计的。卧槽！我张大了嘴，苏旭说是周宇航自己设计的我都信，但是叶芝，我脑子里出现叶芝在手术室外哭哭啼啼的样子，他那个怂样，他真的敢。姐，我就是稍微给他点拨了一下，他就明白了我的意思，来了大的。苏旭靠在椅背上，一脸得意。你跟他说什么了？我就跟他说，如果想跟周宇航在一起，就要想他如果变成什么样，你不会要，而且会对他自己死心塌地。苏旭摊开手，谁知道他选了个最牛的，你这个身份会要一个残疾吗？他觉得他会。我还是有很多疑问，你这怎么知道的？苏旭撇了撇嘴，你不是让我回来跟他搞好关系吗？他现在应该觉得我是他最好的朋友。苏旭喝了口咖啡，出车祸前他给我打过电话，大概就是如果周宇航出了事，他一直不离不弃的照顾，是不是就可以离不开他了？你说能出什么事？除了震惊，我现在倒是好奇，如果周宇航知道这件事的真相会怎样？旭旭，你得帮我好好找找证据，我选个恰当的时间告诉周宇航。和苏旭分开后，我对周宇航的怜悯消失得无影无踪。他想害我，结果被叶芝摆了一道，真是报应啊。回到病房，周宇航他妈妈坐在床边抹眼泪，周宇航眼眶也是红的。苏婉意，我儿子都这样了，你还打扮得这样光鲜亮丽。我翻了个白眼，怎么？要不我穿一身黑衣？苏婉意，你怎么能这样诅咒宇航哥死呢？叶芝端着水盆从卫生间出来，我瞟了他一眼，现在可真是不避讳了啊。叶芝听到这个，拿着盆的手一顿，脸上一块青一块白。不过转头一想，也不错，省得找护工了。我屁股还没坐热，快来，叶芝，快！周宇航焦急地喊着。我看着叶芝手里拿着纸和盆往他的方向奔去。怎么啦？宇航哥因为车祸有点控制不住。叶芝停顿了一下，看了一眼床上的人，没敢再继续往下说。稍微一想，我就知道了他要说的什么。我拿出手机，一脸笑意地冲着病床走过去。苏婉意，你干什么？叶芝站在床前，伸直胳膊护着周宇航。没啥，拍个视频发发喽。我摊开手，一脸无辜。你这个恶毒的疯女人！周宇航指着我，骂到一半，好像突然想到了什么。他一脸不可置信，你看我的手机。我推开叶芝，他还想继续往前，我用手指指着他的鼻子，你最好想明白了，叶芝，我想做的事还没有失败过。他被我吓得站在那里不敢动，而我转身，一把掀开床上的被子，拿起手机，咔咔咔，我拍了几张照片，然后又拍了一段视频。周宇航一个劲往过拉被子，可是他现在的状态怎么拧得过我？看着他黑得发紫的脸，我笑出声来。周宇航，你要点脸，我只不过把你对我做的事又对你做了一遍，
你怎么就成这样了？玻璃心。苏婉意，可是宇航哥，叶芝还想开口，被我的一个眼神吓退。叶芝，你也不是什么好东西，闭嘴吧。拍完视频，我把视频关键部位打了码，发了出去。很快，周宇航的手机开始响起来。苏婉意，你怎么敢？他挣扎着想起来，往后退了几步，我拿上包，冲他抬了抬下巴。周宇航，我什么不敢？说完，我便出了病房。一出病房，我给秘书打去电话，事情结束了吗？公司跟周总走得近的全部都被清理了。好的，他是怎么算计我的，再算计回去吧。我好几天都没有再去过医院，而叶芝也因为旷工被开除，听秘书说他来公司闹过，最后是被保安拖走的。至于周宇航他妈妈、闺女儿，我找熟人给周宇航他爸找了点事做，也找人警告过他们了，他们家人应该没时间来烦你。收到我爸的信息时，我才明白为啥周宇航家里这么消停。咚咚咚，苏总、周总和叶芝坐电梯上来了。我放下手上的文件，能出院了。我记得昨天我还和主治医师联系过，不是说还得再观察观察，还是说他知道了什么？在医院待不住了。砰！办公室的门被人从外边扯开，多嗯的一声，我看到了叶芝和坐在轮椅上的男人。苏婉意，你把我的人怎么了？周宇航邋邋遢遢，胡子都没刮，但是能看出来眼睛在喷火。如果他能动，他早就过来掐住我的脖子了。你在公司拉帮结派，我当然把他们都开喽，难道留着帮助你对付我们吗？周宇航，你要知道，公司姓苏。叶芝在旁边也是激动万分，这激动劲我看着就觉得好玩。怎么，叶芝，你不知道你的宇航哥是在我家公司上班吗？如果没有我，他又算个什么东西？周宇航笑出声来，好，苏婉意，你既然这样，你就别怪我。我从抽屉里拿出来一个文件，甩给两个人。周宇航，想吃我的毒户，你也得有这个能力。叶芝捡起地上的东西，给了周宇航。周宇航翻开第一页的时候，脸上还有惊讶，可越往后翻，脸色越白。怎么样？拉帮结派，架空我爸留下来的心腹，抢夺项目，和某些上层领导勾结，想独吞我家，忽悠我抵押咱们两个的东西，想找机会离婚，让我净身出户。周宇航，这些破事是你做的吧？我可还没说他和叶芝那档子破事呢。周宇航脸色不好，叶芝什么都不知道，还开心的不行，也不知道他还能乐多久。周宇航把文件往地上一扔，苏婉意，你一直都在查我，见过不要脸的，但是没见过这么不要脸的。周宇航，你快要点脸吧，你这些破事用查吗？就你跟你旁边这位女士近几年的开房记录，可在我抽屉里放着呢。真撕破脸，我不觉得周宇航有一点胜算。周宇航抬手让叶芝把他推了出去，看着这对苦命鸳鸯，我觉得得加紧让周宇航知道车祸的真相了。我的旭旭妹妹呢？我可太需要她了。我拿起手机，很快项目出现了问题，消防不合格，需要整改，而且上边不松口，工程开工遥遥无期，所有原料都堆放在空地上，闻信来要账的人堵了公司门口。此时周宇航抵押的钱起了作用，全都赔给了各个供应商，而这个项目最终的收益也回到了公司，合着周宇航用家里东西抵押金贷款，帮公司解决了困难，真是个好人啊。我算到周宇航会来找我。苏婉意，你他妈竟然设计我，现在这个抵押的钱又回到你家了。这次他是自己来的，还有钱买电动轮椅，看来还没到绝境，是我的错。我头都没抬，继续签着文件。你不会真的天真的以为真的会有人帮你吧？这本来就是我给你设的局啊！你想想，人家为啥会无缘无故给你支这个招？抵押这个事，我早就有准备。最毒妇人心。周宇航的手使劲拍在轮椅上，手臂青筋暴起。我摆了摆手，慢点拍，本来就是电动的，一会拍漏电了电死你，我还得吃席。而且周宇航，相比较你给我买牛肉馅饺子，我觉得我还可以吧。周宇航眼睛瞪得老大，嘴唇一直在颤动，我那是不小心买错的。哦，我没兴趣听他在这瞎说。周宇航不知道想到了什么，脸开始变得扭曲变形。苏婉意，你天天说我，你又是什么好人？
别以为我不知道你跟那个学长的事，大学的时候关系就不正常，怎么这么着急甩掉我去找他？我不穿的破鞋他也穿，还有女儿，谁知道是不是你和他的杂种？我冲进办公室的厕所，拿起马桶刷就往外跑，啪！我一巴掌扇在周宇航的脸上，然后把他从轮椅上扯下来，拿着马桶刷就往他嘴里戳。周宇航，我觉得你嘴才更臭，我今天替你妈给你刷刷嘴。他想挣扎，我一脚踢到他的裆部，他疼得龇牙咧嘴，根本无暇顾及脸上的事。气出完了，我把刷子扔到一边，看着躺在地上的周宇航。周宇航，那个学长在你进大学的时候不止一次帮过你，他对你真是掏心掏肺，可他被污蔑作弊的时候，你为了自保选择不出声，后来知道的时候我都替你害臊，所以这么多年我一直在帮助他们家，还你做的孽。我看向窗外，此时我也冷静了下来。在你眼里，我们是不是都是坏人？周宇航，你的妹妹叶芝最好了，最单纯，最懂你，最爱你。我打开办公室的电视，连接上手机投屏，然后大屏幕上显示出酒吧内部的视频。我把监控放大，定在一个位置上。周宇航这回不说话了，他也说不出来，因为监控里边穿着吊带短裙，不停用胸摩擦旁边男人的就是叶芝，而一旁则是周宇航之前最看不上的，也是他商场上的死对头，他只不过给了叶芝一点好处，这个女的还不是上赶着现身，这可跟他当初制造车祸的初衷完全相悖了啊！周宇航，你看，你喜欢的就是这种烂货色。我点开视频，当看到他自己在车库的视频时候，周宇航有一瞬间的错愕，然后他看向我，眼里都是惊恐。我没理他，继续往下滑。妈的！周宇航此时挣扎着坐起来，死死扣住沙发，话里全都是咬牙切齿的恨。因为视频里的人是叶芝，他做的事和周宇航一样，不过他动手脚的可是周宇航的车。视频反反复复播放了好几遍，周宇航的情绪也越来越不稳定，嘴里叫个不停。我叫来保安把他带走，毕竟一会失控了，涉及到我就不好了。才过了半天，苏旭就给我发来信息，姐，叶芝好像被周宇航打住院了。这么好的事，我怎么能错过呢？拿上包，我叫上司机，把我送到医院。苏婉意，都怪你，你这个没人要的二手货。叶芝一只眼睛被打得都睁不开，还用手指着我满嘴脏话。看来周宇航还是打得不够狠。我握住他的手指，轻轻一掰，他就疼得龇牙咧嘴。闭嘴吧，我可没让你当绿茶，跟别人老公开房。我今天过来就是看看你，毕竟你的这种笑话，我还是很乐意看的。叶芝抱着头开始鬼哭狼嚎起来。叶芝，你就不好奇我怎么知道的？我掏了掏耳朵，主动问他。他一听这话，停下哭喊声，死死盯着我，等待着答案。我拨弄着自己的指甲，漫不经心地来了一句：苏旭你认识吧？我妹妹。叶芝愣住了，我继续杀人诛心，你和周宇航的事我早就知道了，他都被我设计进去了，你肯定也逃不掉啊。叶芝看着我，那开工仪式那天晚上的事，到了这个时候我也不藏着掖着了。对啊，就是他把你送到周宇航的屋里去了，怎么不满意我导的戏啊？不是挺好的吗？叶芝伸长手想够到我，我却没给他抓住我的机会。叶芝，好好养着吧，习惯这样的事，毕竟以后还多着呢。按照周宇航自仇必报的性格，之后叶芝挨打的时候还多着呢。叶芝住院的第二天，周宇航准备出院，恰巧这天又是他的生日，我以个人名义给他送去了出院前的最后一餐，也算是祝他生日快乐。一水的川菜，但凡有一道菜不带辣，我都不点，真是贴心啊。我还托外卖小哥给他送去了一句话：周宇航真是天理昭彰，报应不爽。至于他的反应，我没兴趣知道。已经到了这步，我找律师开始着手离婚的事。至于叶芝，听说已经过上了没事就被打两下的生活。我把视频发给了周宇航，这样但凡叶芝有想报警的想法，也不敢了。真要闹到警察局，他们两个谁又干净呢？他们两个这样的关系，我看着挺满意。周宇航倒是配合，离婚冷静期一结束，就和我办理了离婚手续。孩子的抚养权他也没有脸再要。出民政局的时候，周宇航扶着轮椅问了我一个问题：苏婉意，
如果我没有做过这些，是不是咱们还会是幸福的一家三口？我连看都没有看他一眼。这个世界没有如果。